现在我们导回来看第8章的音效卡设定，这个上一次没有讲上次没讲的原因是因为你没有戴耳机。那既然大家都戴耳机了，我们先看一下你的耳机要怎么的接法。现在你如果把电脑后面，就是看电脑后面的那个孔位，你会看到有一个浅绿色的，现在这个都有颜色了啦，现在这个都浅绿色的，可以播音效。那待会麻烦你把你的耳机接上去，耳机接上去之后，你就可以准备来放音乐。首先我这个用实体机给各位看一下。首先你打 LSPCI-K， 我们这边的实体机器长这样子，实体机器在这里，这个是 C-Media 的 CMI8788 这个音效卡，你会看到它这边已经有 Kernel Driver in Use 是上的 Oxygen， Kernel Modules 也是上的 Oxygen， 这个表示它的音效卡驱动程式已经载入了。那怎么看它有没有声音呢？其实上一次不是带各位去看 YouTube， 对不对？ YouTube 是可以检查有没有声音的一个工具，另外一个工具是那个 AUDA CIOUS 这一个工具。你可以到第10章去看 AUDA CIOUS， 这里这有一个 AUDA CIOUS 这一个可以听 MP3 的软体，它在课本的第339页。那 AUDA CIOUS 的套件就是 AUDA CIOUS 执行之后就跑这样。我做一次给你看啦，我这台已经装好了，所以我现在开一个终端机，其实不用开终端机，因为我已经做在选单里面了。你们看到这里有一个多媒体，对不对？这里是不是有一个 AUDA CIOUS？ 那做进来之后，你可以载入你要听的音乐，然后按播放。这个播放的时候，你如果看到这边有这个东西，基本上音效卡已经在播了。可是这个东西有在动，为什么你的耳机听不到声音呢？那就牵涉到音量的管控。很多时候音效卡刚开始还没有用之前是设定为静音模式啦。那我们怎么看呢？这个你先把这个装起来，然后去找一个 MP3 来放放看，看能不能听到声音。待会我们来讲那个什么，这底下这里有那个 mixer ALSA mixer 跟那个另外一个是 Pulse Audio 的音效的管制的，这个叫做 Volume Control， 这个是那个 PAVUCON Control。这个没办法发音PAVU Control 这个东西。待会我们再来讲后面这边。那请各位先把耳机接到对的孔位，然后听听看有没有声音。如果没有声音的话，你装 AUDA CIOUS 去做播放，你应该会看到这边有东西在动了，有波形在动。其实这样子就已经音效卡驱动就没有问题了啦。尼老师底下现在驱动音效卡基本上是懒人的做法，不大需要去做什么设定。来，现在各位开始来做这件事情。如果你现在听不到声音，有很大的可能是因为你的喇叭现在被设为静音模式。现在请各位安装 ALSA Mixer GUI 或是 ALSA Mixer 这两个套件其中之一，反正一个是文字界面，一个是图形界面啦。那我现在做一次给你看啊，你现在打 ALSA Mixer Enter， 有没有看到这个东西？那你可能说老师要跟他去给你这里啥？这个是 Pulse Audio， 这个是等一下讲的。那你如果说要选音效卡，看清楚哦，有没有看到 F6 Select Sound Card？ 我可以按 F6， 那 F6 的话，它会列出目前这台电脑的音效卡，这个就是我们系统的音效卡这个是我现在讲话，我现在录音的麦克风啊，这个是 NVIDIA 的那个 HDMI 的音效设定，请各位选择0 Enter 下去。
有没有看到有这些东西？啊，我现在做一次实验给你看哦。我现在如果说放音乐，我再放音乐，你现在听到声音嘛，对不对？是不是现在听到声音？对。可是如果说你现在已经看到这个东西，但是没有声音的话，很有可能是你们看到这有一个 M 有没有 ？M 是 mute 的意思，是指静音。这个按 M， 快捷键是 M 啦。你们看到这个我变成 M， 现在是不是没有声音？有没有看到这是不是没有声音啊？你看到会长这样子，这个在动，这个在动，但是没有声音，是因为你音效卡预设的时候被设为静音。那这个时候你再按快捷键 M， 就可以把音效卡的声音再把它打开。有没有看到这里是 O？ 这样了解？这个是 ALSA Mixer 文字界面的。啊，我这个人是比较喜欢用文字界面啦。我装图形界面给各位看一下了。哦，你现在弄，你会看到说有声音嘛？你有听到这条声音嘛？对不对？那我现在打 ALSA Mixer GUI， 这个是图形界面。图形界面一样是这样子。现在这里没有那个什么，是不是 Pulse Audio 这一个？对不对？啊，我看减 C1， 减 C1 接起 Yeti， 因为我这里有很多张不同的音效卡，所以我要用减 C1 减 C2 来做调整。这是 HDM 那个什么 NVIDIA 的 HDA， 这个也不是。然后说 C3 呢？没有 C0， 好 C0 就这一个，这个就是你们看到 XONARDG， 是不是刚刚你看到那个音效卡？啊，如果你用这个东西，怎么看到它被设成那个没有声音呢？这里这两个喇叭，我点给你看，有没有看到？点这个喇叭啦，用滑鼠点这个喇叭，是不是没有这个外扩的音效的样子，对不对？这样就被设为静音模式了。你再听一下哦，我现在点下去，是不是有声音？再点一下就没有声音，这样各位了解吗？这样了解？那 ALSA Mixer GUI 后面要加参数，这个参数不见得你们这个音效卡都是 C0， 你就是减 C0 减 C1 减 C2 减 C3 去试试看，因为每一台它会排的顺序都不大一样啊，懂不懂？我这一台是 C0， 可是有些人的电脑是打 C1， 这个没关系，好，这个没关系，反正你去调一下你就知道你那个是什么了。那这个音效卡设定有分左右两边，你们看到这里有一个锁有没有？这个锁是说我可以调整两边两声道音量同时变大变小啊。有些人喜欢左耳大声右耳小声的，我不晓得为什么，他耳朵可能构造跟别人不大一样。这样，这个就是两个工具，一个叫 ALSA Mixer 跟 ALSA Mixer GUI， 这个调整音量的，这样 OK 吗？好，先把它关起来。那现在请各位安装这两个工具。你有没有注意到，我是因为教你们才装 ALSA Mixer GUI， 我平常其实都在文字界面底下用而已啊，我就在这边用而已啊，因为这边用就很快了，按 F6 就可以调音效卡，就可以设定了，没有必要再用图形界面了。因为这个东西你可以在文字界面底下用，你可以在文字界面底下操作了，你不需要进到 X Window 就可以调音效卡的大小声了，这样可以理解吗？好，来，接下来调音效卡的大小声哦，开启者。这边有一个 Pulse Audio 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声音伺服器啦。啊，这个我就不讲了，因为这个东西不是非装不可。你没有装，你现在还没有装 Pulse Audio， 是不是已经可以听到音乐了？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有的时候有人会觉得不用装啊，我以前都不装啊。啊，现在装的原因是为了做音效卡的那个声音的大小控制而已。其实有装没装都不要紧。啊，你如果想装的话，后面这边你自己参考啊，不想装就算了，反正你现在已经可以听到声音了嘛。你现在是不是已经可以听到声音了？所以这个东西就没有说一定要装哦。好，那我们就可以回到书里面来看一下第10章了。